Hello， 大家好，我这边呢有一副普通的扑克牌，那接下来我将扑克牌呢简单的做个洗牌。好，接下来请摄影师帮我一个忙，随便帮我选一张牌。好，记住它，不要让它闹，好了吗？好，之后呢帮我把牌放上来。好，问大家一个问题，请问扑克牌一共有几张？52张，对不对？好，接下来请摄影师帮我一个忙，将牌呢稍微的简单的切个牌，好了吗？好，请问摄影师，你刚刚所选的牌在什么位置？应该在中间吧。扑克牌中间，对不对？其实你的牌呢在这个位置，哦，不是这个，这是牌的。这边有一本笔记本，它上面写着你的牌在这里，什么意思呢？打开看一下，这边的箭头指着你刚刚选的牌，有看到吗？没有。哦，因为它现在9奈米，所以你刚刚看不到。我们让它放大2000倍，你的牌在这个位置，有看到吗？有。有看到对不对？那我们让它放大一点给大家看一下。哦，你们看，越来越大，越来越大，越来越大。你的牌跳了出来，请问摄影师，你刚刚所选的牌是方块 Q， 方块 Q， 谢谢大家。